英皇娱乐艺人陈家乐12月9日现身香港乐富出席商场活动。今年陈家乐凭借剧集《逆缘》入围 TVB 万千星辉颁奖典礼最佳男主角跟最受欢迎电视男角色两项提名。不过陈家乐就表示自己信心不大。 TVB 就我有很多支持者给我投票， 我看到他们在网上叫很多朋友投票给我，但是我觉得我可以参与已经很开心了，我没有想太多拿奖的机会。信心都不够大。因为我觉得我是第一次拍电视剧嘛，然后已经有这个好的这么好的成绩，很多观众喜欢我，我觉得足够了。其实陈家乐作为一个非 TVB 艺人，陪跑也是情理之中吧。不过真的因为逆缘的原因把陈家乐的事业推向高峰，只是事业得意的时候却遭遇爱情的挫折。圣诞节很快就要到了，没有了女朋友的陪伴，陈家乐会觉得孤单吗？有这个弄的感觉，但是不是因为什么，是因为又一年了每到圣诞节我都会回想这一年我自己做个什么了，然后我就会觉得特别的 lonely， 特别的黑黑。正印女友现在是没有了，不过陈家乐身边倒不缺乏绯闻女友，包括 TVB 艺人陈莹和英皇同事汤仪等等。陈家乐，你要不要检讨一下自己的桃花运是不是太旺了？对啊，所以我觉得我的朋友开始流失了，我没有朋友了，他们都说在我旁边都有机会当成绯闻，所以他们都不理我了。魔方传媒香港报道。